应不应该遵循。像很多的付费工具呢，它都是有做那个在线检测的功能的，比如说像 Ahrefs 啊，或者说像这个 SEMrush 啊，又或者说在这个资源区当中的 SEO Checker 啊，对吧？像这些付费工具呢，它都是能够做站内优化的那个检测的。打比方，我现在就在这边去做一下检测吧。我检测哪个东西呢？我用 VS Code 来检测得了。斜杠 pet snakes， 要不直接检测这个首页吧？你来看一下结果好了。输入进去。然后呢，它就会开始去做检测。好了，你看一下，最终分数就出来了。它告诉我呢是97分，还有几个地方要去优化一下，看一下是哪几个地方要去优化一下。首先第一个是，它告诉我要在 H1 和 H6 之间呢去加什么东西。我来看一下，把这个警告给点开。它告诉我是什么提示呢？他说，他似乎也没有给什么提示了，他只是跟我们说了一下，这个 H1 呢是这个东西。然后 H1 的那个长度呢是这个71个这个 signs， 然后他说我们这个太长了，需要我们做一下精简。但是我们这个玩意儿怎么去做精简呢？我们来看一下哈 ，VS Code 这个网站，我的标题其实就是它，我的这个 H1 的标题就是这个地方的内容。你说要去做精简吧，也能去做，但是呢，做了之后对于用户体验有什么样的那个帮助，或者说会不会损失到用户体验呢？这个我们不知道，对吧？如果说能够在一个不伤害用户体验的前提下，把这行文字去进行一个缩减，那当然是可以的啦。但是呢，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必要去做精简哈。这个地方的分数高一点少一点，其实对我的影响并不是那么大，对吧？所以讲呢，像这个地方的 H1 的标题的长度让我们去做修改呢，我觉得没有太多的必要哈。再往下，第二个建议呢，就说我们这个 content 这个关键词的密度吧，应该是有问题啊。他说这个文字和那个代码的那个比例太低了，他推荐的那个比例呢是 10%， 这就相当于是在说我们这个页面的内容太少了，对吧？页面的那个文字信息太少了。但你想想看，我首页还能加什么东西呢？不可能把那个首页当一篇文章写，对吧？你看我现在能写到这个程度，已经是很长了，对吧？已经是很好了，已经有很多的文字信息了。那你总不能让我把这个里面的这个文字内容再加10倍吧，对吧？我现在是 1%， 如果是要达到 10% 的话，我还要加10倍的内容哈，不可能的，对不对？所以讲呢，像这样的付费的这个工具哈，不管是 Ahrefs 也好，不管是那个 SEMrush 也好，不管是这个 Site Checker 也好，你都看一下就好了，去听听看，去看看就好了。你看一下它讲的合不合理，假如说合理的话，你就改。你觉得在不伤害用户体验的前提下，你觉得修改这个东西 OK 非常好，没有问题，不会产生任何的阅读体验上的问题 OK 你改就好了。假如说这个东西呢，它是一个两难抉择，如果说改了的话呢，能够提高分数，但是改了的话呢，也会伤害到用户体验。你觉得你会选哪个？你应该选哪个啊？用户体验和分数之间，永远都要选择用户体验，好不好？永远都要选择用户的阅读体验，好吧？好了，这个就是关于付费工具的一些那个思考哈。像我前几年呢，真的是非常非常去专精于去优化每一个付费付费工具提出来的每一个建议，然后越优化呢，我就越觉得很不合理哈，真的很不合理。很多的付费工具给出来的建议呢，真是非常的夸张，让人吃惊哈。而且呢，像关键词那套玩法现在逐步变掉的情况下，你再去用那个付费工具，然后给你的一些建议的话，也不是那么的合适哈。所以讲呢，我觉得就是你在去用付费工具做优化的时候，去做那个检测的时候，让他们给建议的时候呢，你只要大概看看就好了，真的拿他们做参考就好了，不要去信赖他们哈，不要完全的信赖他们 ，OK， 只要参考就行。所以讲呢，我真的是发自肺腑的给你的这个建议啊。那当你去付费用这些工具做检测之后，他给你那些建议，拿它做参考就好了，不要把它奉为圭臬哈，千万不要把它奉为圭臬，好吗？这真的是我现在碰了一头的包，然后给出了一个经验总结，你真的不要踏到我这个同样一个那个坑里面去了，好吗？因为当你在这些琐碎的事情上花了大量的时间、大量的精力的时候，你是真的没有太多的时间去思考关于内容上面的东西的。我觉得你真的应该把那些你现在的时间和你现在的精力放到内容上面去，放到文章的生产写作上面去，放到跟写手的沟通上面去，而不要把太多的时间精力放到这些内容上面去。这些内容呢，听听看，做做看 OK 了，千万不要花太多的时间，好吗？那行，这节课呢就到此为止，还等什么呢？赶紧点击下一个课程。